说了，他说的那我上你家睡去吧。我说那行，那也行。半夜起来，我就上卫生间，完我在那个沙发那嘎达，我坐一会儿，烟刚点着，那呼噜大的嗷嗷的。硬和大爷来相亲，当天就和大妈玩同居，结果因为大妈打呼噜，这才重新来相亲。要么说相亲还得看老年相亲才有趣，只有你们想不到的，没有大爷大妈做不到的。今天来相亲的是刘大爷，芳龄72，月休工资4200，有房无负担。大爷也是个狠人，身上穿个貂，背上挎个包，头上戴个帽，跨越300多公里，只为寻找他的侯大妈。于是红娘就领着大爷来到了大妈家。大妈今年63，每月工资3000块，帮着女儿照看火锅店。两人一见面就像是额头上贴膏药，一脸的尴尬，谁也不说话，就这样干瞪着。谁知没过一会，大妈直接进了卧室，还将房门关了起来。我说大妈呀，大爷长得有这么恐怖吗？让你急忙躲角落。随后在妹妹和红娘的劝说下，大妈这才重新走了出来，并表示自己暂时没有意愿找老伴。你看那个叔叔从白城这么远折腾过来的，然后也是妹妹替你相中的，咱这个态度的话，对叔叔也是不太尊重的。我都告诉他，他也不听。你是自己有没有意愿找啊？这几波骚操作下，咱大爷也不是一个吃素的主，立马起身就要走。毕竟叔可忍，神可忍，大爷不能忍。就在走之前，大爷还不忘对大妈的妹妹表白一番。然后主要是，我一个着急我。要不说大爷永远都是你大爷，跟着姐姐没话说，逮着妹妹可尽聊。但是呢，天涯何处无芳草，何必单挑一枝花呢？这不在红娘那高效率的工作下，又给大爷找来了李大妈，今年61，每月退休2100。看大妈这打扮像是有备而来，呢子大衣身上穿，配上一个小波浪，气质那叫一个好。不过呢，大妈也是通过节目看上了刘大爷，对于大爷的情况也是摸得一清二楚。这是相中他哪儿的呢？我就觉得他人挺踏实的，看着，是个过日子人，是个过日子人啊。该说不说，大爷这1.7米几的大高个还是挺受欢迎的吼。双方一见面，大爷就被大妈的气质所吸引，眼睛不停的在大妈身上停留。随后两人随便找了个地方，准备坐着聊一聊。而一坐下的大爷就开始了养生局，用自己的茶杯泡着自己随身携带的花茶。当大妈坐下时，就直接提出了自己心中的疑虑。你牵手成功了。然而这不解释还好，一解释还得知上个大妈不仅在大爷家留宿了2夜，两人还是因为对方呼噜声太大，所以没能牵手成功。就说了，他说的那我上你家睡去吧。我说那行，那也行。半夜起来，我就上卫生间，呼噜大的嗷嗷的，打呼噜太厉害了，我也受不了。那我要在一起的话，我在一屋睡觉，我还睡不睡觉呢？一时间场面陷入了尴尬时刻，大妈的疑惑更加重了，满脸质疑都写在了脸上。看着大妈的表情，大爷赶忙急说挽回自己的形象，非常正直的跟红娘表示自己一根手指头也没有碰人家。我这住2宿，一个手指头我都不敢动人家。为啥呢？你不跟人成，你为啥动人家啊？咱得讲人的，对不对？你别看我老说这么大岁数，咱得可把不住，绝对不能干啥。你要想动，你就得跟人成；你不想成，你别动人家。我就到哪嘎我都把住，真的。听了后面的解释，大妈瞬时被大爷这强有的自控能力所吸引，脸上也逐渐有了笑容。这质疑没有了，也该到大妈出手的时候了。夸赞大爷的话，那是随口就来。就觉得他这个人挺踏实的，我还是说挺踏实的，是一个就是能靠得住的人。你跟这样人在一起，你就觉得比较安全。好了，该解释的也解释完了，该夸的也夸完了，接下来就到了重头戏，工资到底要不要上交呢？我说不能交。我说啥呢？为啥不能交？我月月给你1000块钱就花钱，是不是？我说工资本交你，可以。到住院那天，好家伙，你拿不出钱来，你拿不出钱来了。我起码我有点过河钱。好家伙，大爷这说的头头是道，大妈听的是连连点头。果然，大爷就是大爷，不仅不用上交工资，还能让大妈好感倍增，简直就是无辈楷模。这不，大妈就说了，自己就喜欢这样有个性的人。于是呢，两人便顺理成章的互相留下联系方式，还真是有缘千里来相会，无缘对面难相逢。我们就祝大爷大妈晚年都能幸福安康吧。好了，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有缘江湖再见。